进家当署长，也走啊，过来甲咱诶加持祝福一下安尼。咱大家来一个掌声，破声来甲邀请一下吼。谢谢，非常感谢，会使讲咱这个白老啊，真感谢咱的地青地当署长啊，跟咱吴进家当署长，谢谢。主任委员、议长、立委啊，诸位党土官啊，委员会诸位委员代表。啊，监察委员啊，甲诸位啊的管理者参与啊，非常欢喜啊，我嘛足激动呢。啊，伫三四十年前，圣母庙已经安坐啊，迄个时阵我有来参与啊，伫这个工程诶安坐的过程。那时隔要四十年后。啊，圣母庙这个大牌楼啊，还阁会当予我有机会啊来延续头到尾这个工程啦吼，我、哦、真的很高兴。阿、啊、妈，谢谢。啊，也很乐意。伫圣母庙诶，三十几年来啊，安坐了后，我下任。啊，我就还阁唔捌参与即个大型诶祭奠诶仪式。今仔日拄啊事隔要到四十年，啊，主任委员啊都无去验我拜，啊，非常感谢好有即个机会啊，伫遮哦啊，拄啊来今仔日安尼来参与，啊，寄望呢，咱即个大牌楼若完成了后。搭乘我们圣母庙的这个规模基础啦，咱完全啊拢是伫整体性的设计规划。啊，我伫遮感谢金城老师吼，金城老师敢要搁在场啊？啊，金城老师吼，啊，非常啊，甲咱用心配合啊。咱庙的诉求，啊，我着一直吼、哦、啊，含伊相当的沟通。那么伊嘛正了解咱圣母庙这个牌楼的这个规格模式呢，啊，应该如何啊来用心啊，较会当来配合讲伫个整体性啊，甲伊这个雄伟壮观的这个搭配会当完成啊。所以今仔日啊，看到这个场面啊，我非常欢喜。啊，感谢啊，主任委员啊，及大家遮那劳苦啊，我伫遮啊，非常感谢咱大牌楼啊，这个建筑小组的召集人啊，这个彭副主委员啊，非常甲我支持一挂工作的这个建议哦啊，非常用心啊，即马过一摆吼，我相信上个辛苦的是。本副主任员与这个工程的总召集人啦吼，啊，伫遮啊嘛寄望哦，啊咱的齐天大主，啊咱的圣母，咱的阮有真侪遮的众神啊会当庇佑哦，啊，这个工程进度的过程中啊，或者地主安尼有智慧啊来指挥顺利呢，啊工程啊平安顺利早日来完成。那么他拄啊，这个议长吼，哦，议长啊，为了讲伊当时要安坐啦，当时要迄个完成这个工程啦吼。那伫我含这个召集人的预告，应该伫两年后的这段的时间，应该落来会当完成较对。我的预告差不多十八个月的工作天。那么有当时也是伫乌鸡厅啊，哦啊，小可会当延误。那么安尼，还阁有六个月的这个预备时间呢，容易这个工程拄啊伫咱的后科乡上五年的这个二月，吼、哦、啊，这个左右啦吼，来当然完成安尼是下咱
上课啊，更加较完美。而且以上啊，非常感谢大家啊，愿大家合家平安、幸福、众神庇佑大家。平安顺遂，大赚钱！非常感谢大家。啊，非常感动，也非常的感谢，感谢着咱哦，金家董事长哦，会使讲谈到这的一番话，让咱真感动。40当中见证到咱新北平的重建啊，